相亲相到老板的妹妹，她非拉着我去看电影，还要对我图谋不轨。那小手又白又嫩嫩的。你铺这干啥呀？这床上不知道多少人躺过，不干净。那你这一个也不够啊，是不是还得再要一个？哎，我自己干净就行了。你自己干净，你怎么能铺这儿？你不得这边一道，这边一道，你光脚底下干净，上身不管了是吧？哎呀，你睁着眼干什么？你过来点啊。我那个这边空调能吹着暖和。是吗？不过去了。那我这儿冷，我过来吧。哎，啊，这块是挺暖和哈。啊，暖和。哎，那什么，我又有点热了，要不我过去呢，然后咱换个位置。你热，你给我捂手了。我这是啊，这小手又白又嫩的呢。你过来点儿。哎，你干什么？累了，靠会儿。哎，你心跳好快啊。那电影可真有点刺激。是吗？嗯。哎，你身上好香啊！你是喷香水的吗？没有啊，可能洗头膏味儿吧，还是什么味儿？是吗？嗯。那我闻闻。哎哎，等会儿，那个。你干嘛呀？我上个厕所，就憋不住了。你先看。告辞。